大家好，我是糟鱼，我们继续来玩全面坦克模拟器，看一下科技树。把这个坦克生出来，给指挥官整个坦克，再整2个指挥官，雇这个1030的，970的坦克给他们整上。防空炮整出来，哎呀，这个250，下局再说吧。莫德林开始，团队死斗击杀所有敌人，看看敌人都有啥玩意儿。这里有几个轻型坦克，这里有一堆坦克，火炮、步兵、反坦克炮、火炮。天上有飞机没？没有。你没有飞机啊？那我出几个飞机？坦克摆上，火炮，放这小树林里。指挥官，火炮再放点吧，还剩160块钱，我们出点装甲车。好，直接就轰他。哎，真好哎！对，直接就把他这工厂给轰了。靠的飞机非常厉害啊！地面上呢，这地面上也是不错的。我控制这个坦克吧，靠把那个坦克打死，是不是？现在控制坦克越来越好了哈。直接就把他干死了，然后冲上去。哎呀，你是咋看见我的呀？我自己都看不见我自己，你能看着我？我来了，这有碉堡是不是？哎呀，还打了那碉堡一炮呢。下一个，就你吧。我要去创那个碉堡去，是个好主意。把碉堡留给我。哪儿去了？没了那碉堡啊！就这房子里有个小兵吧？是不是啊？应该是。你看我创完它就胜利了。我用了9600块钱，敌方是10755，我使用单位是55，它是118，典型的以少胜多呀。看一下科技树，这回我们把这个火炮生出来，把这个中型坦克整出来。罗兹开始，团队死斗，看一下敌方有啥玩意儿。地面上有几个反坦克炮、步兵。轻型坦克都是轻型坦克，步兵。后面呢？防空炮，防空炮。啊，好的。咱们先把火炮支上，放这小树林里，先整一排啊。8个，行。坦克，
阵亡和指挥官我忘了补了，没事儿，小问题。再放点坦克。啊，他有飞机！哎呀，幸亏看一眼呢，要不看一眼就遭罪了吗？不是？就多摆几个防空炮，挺好。这边还能打地面上，也挺厉害的。你看啊，嘟，是不是？然后我亲自打飞机，嘟，哎，打挺准哈，哈哈哈！哎，打飞机可好玩了，我跟你们说。别动啊，他挂了。然后我就控制这个防空炮，我就往敌方那头突突。哎，又来个飞机，突，是我打着的，看。说挺厉害啊！都跟你们说打飞机我是专业的，你们都不信，总质疑我。冲上去了，哪儿搭的呢？把那房子给我撞碎它！那山坡上有个小兵啊，是棵树啊！哎，我这个眼神啊，哎呀，把那棵树看成小兵了，把那几个人头给我，都别抢！怎么自己还着火了呢？呀！哎，跑了那么半天，一个人头没拿着，我又一烧剩多了。因为我用了10115，敌方是11110是吧？然后我使用单位53，敌方55，受损单位我是2，被摧毁单位我是46，敌方91。整个指挥官，科技树。把这个防空炮整出来，最终沃姆扎击杀 VIP。看看啊，这一小队步兵是 VIP， 这一小队步兵，这一小队步兵，不是你都是步兵啊？这有火炮啊，有飞机啊。然后这里还是步兵，好，他是3675，我是9000，我只能造步兵啊，我防空炮都不让造了，好，我才看着，可以，还好我有几个指挥官，就是没有指挥官，你说这关得咋打呀？你说，你给我9000块钱也没有用啊，咱也造不了那么多步兵啊！你说呀，啊？他让你造那么多步兵吗？你看看，2920，来吧，没事，我有指挥官，没事啊。再一个，我控制个步兵不就完事了吗？你看我猛不猛的，是不是啊？让你们看看什么叫做猛男。你干呀？你干啥？你瞅啥呢？你打飞机呢？你刚才？哎呀妈！哎呦，这枪林弹雨的，好吓人呐！哎呀妈！哎，算了，我不去了。他哪儿他都吓人呐！看我深入敌后啊！哒！别动！我深入敌后，我着火了！等会儿，我着火了！你不等会儿，你有没有武德呀你？着火了，那玩意儿那不等会儿，那怎么？妈，那指挥官挂了，哎，白瞎了，都花钱来的，哎呀，心疼啊，肝疼啊，哎呀！哎，我现在是占优啊，我现在啊，
就因为我的极限拉扯啊。我跟你说，我在战场上的作用不一定说要杀多少人才有作用，对不对？我这极限拉扯也是很厉害的。你看我这个走位一看，我控制这么半天我都不挂，我还能打中他一枪呢，是不是啊？你看那小子是我干死他吧？哎呀妈呀！控制你，控制你，极限拉扯啊！极限拉扯，极限拉扯！你们被包围了，投了吧，行不行？房子里有一个哈。哎呀妈呀妈呀妈！这房子碎乎了。还有谁？吃个医疗包，好的，好吃。呀，那房顶上有一个，干死了吧？我至少得干死10个了吧？这飞机可以开，是不是啊？别打呀！我开飞机。有啥用啊？嗯，有啥用啊？这飞机啊，碎乎了。那飞机它没有油了哈。就剩最后2个士兵了吧？使用资机是3035，然后敌方是3675，我使用单位297，我被摧毁单位是227，人家是158，那我用的钱比他少，我也很厉害，对吧？可以，非常好，别骄傲，后面还有很多仗要打。我知道，你这个章节可多了。白色方案大胜。章节2，给你讲个笑话。马奇诺锋线，法国真的以为我们会参与这愚蠢的阵地战？才不可能，我们看得更远，我们要绕过那堵墙，继续我们的闪电战攻势。干马奇诺了哈！烈日、兰斯、南希、巴黎、亚眠、里尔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本期视频录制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